莫爷看电影，越看越过瘾。大家好啊，我是莫爷啊。今天说一部冷门佳片《非常妇女档》。瓦伦丁从小就被父亲锻炼克服恐惧，蜘蛛放身上，逼迫他从悬崖跳下水。可这一切似乎没有让他成长，反而多了更多的情场的魅力，游走在花丛中悠然自得。一句我喜欢你，因为你很特别，用了几十年。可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这不，一妹子朱莉找上门来，瓦伦丁却有些懵，妹子却说，一年前你喊人家小可爱，今天人家给你送小可爱来了，给我10块钱，我要付钱给的士。瓦伦丁给了他10块钱，可妹子就一去不复返了。再一接电话，妹子已在机场，希望瓦伦丁能够照顾孩子。这下花花公子蒙圈了，赶去了机场，却只能目送朱莉上了飞机。无奈的他只能找到家人帮忙，从曾经的信件中得到一张朱莉的照片。这一分析，朱莉可能就在美国。不敢坐飞机也不懂英语的瓦伦丁带着女儿玛吉步行去向了美国，好在路上碰到了个大叔，这才顺利的到达了洛杉矶，将宝宝安置在一处，询问酒店员工朱莉在哪。员工和他说，朱莉在总统套房发生了事故，所以被辞退了。而瓦伦丁却以为人家说是在总统套房，于是上了总统套房，却遇到了一位正在为特技演员发愁的导演。顺着导演，他们来到了阳台，瓦伦丁却看到了下面的玛吉有些危险，自己翻过了栏杆，从楼上跳入了泳池。恰巧导演正缺人才，邀请瓦伦丁跟他干，还能解决美国户口。于是瓦伦丁就这么一边照顾着玛吉，一边做着替身演员。虽然一场戏会摔8次，但只要玛吉过来施展魔法，假装死去的瓦伦丁就会完美的复活。没有母亲陪伴，瓦伦丁就将朱莉仅有的照片 PS 成各地旅游照，哄骗着玛吉，还假借朱莉的口吻写下信件给到玛吉，妈妈很忙在拯救世界。玛吉天天在学校说着妈妈的光辉历史，这却让学校的老师有些难堪。瓦伦丁害怕打针，所以每次带着玛吉。医生给瓦伦丁打针，给玛吉维生素，等着玛吉走后，医生小声说着，治疗不起作用了，可能没多久了。这让瓦伦丁陷入了沉思，他开始更加珍惜剩下的时光，他开始陪玛吉玩自己不敢玩的过山车，甚至请求导演寻找演员假扮玛吉的妈妈。可这时朱莉的电话却打了进来，他想回来接回女儿，这突如其来的变故让瓦伦丁的内心五味杂陈。隔天他们在游乐园见到了朱莉，她和从前大不相同，举止优雅得体。原来离开玛吉的这些年，她已经成为了著名的律师，她想回到女儿身边，而瓦伦丁却没有告诉她病情的事情。没过多久，朱莉带着自己的男朋友来见玛吉，虽然这个男朋友有些特别，但玛吉却欣然接受了，甚至在他们的面前不断说着父亲的英勇伟大，还带着他们去向了片场，让他们见识见识。他找到了工作人员，让父亲从10层楼跳下来，而毫不知情的瓦伦丁被绑上了高楼，却喊出了咔。导演得知这可能是玛吉在撒谎，责备着玛吉。看到底下委屈的玛吉，瓦伦丁说着，玛吉没有说谎，自己说咔只是演技，毫不犹豫地从10楼跳了下来。虽然受了点伤，但朱莉觉得她的工作太危险了，不想女儿担惊受怕。短暂的相处让朱莉更加联系玛吉，可是工作关系她不得不离开了纽约。临别的时候，朱莉告诉玛吉，瓦伦丁之前说的那些妈妈的事迹都是假的。玛吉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她痛恨父亲欺骗自己，亲手撕掉了那些虚假的照片，而瓦伦丁却收到了法院的传票，那是朱莉的，她想要夺回玛吉的抚养权。而他抓住的重点正是瓦伦丁的高危职业，这让庭审倒向了朱莉的一边。而此时的玛吉还无法原谅瓦伦丁，朱莉也拿出法院的指令，可以每周陪同玛吉3天。朱莉带着玛吉穿最漂亮的衣服，看最好玩的戏剧，而瓦伦丁这边却辞去了替身工作，给邻居家的老太太养狗修车。但毛毛脚脚的他免不了受一些伤痛。很快就到了庭审的日子，双方的证人悉数说着证词，可似乎都倾向于朱莉那边。导演示意瓦伦丁说出病情，可他却摇了摇头，继续蹩脚地指责朱莉的行为，这却引得台下人的反感。最终庭审结果出来了，瓦伦丁还是胜利了，因为法官认为一个愿意为了女儿从10楼跳下的人，和再次为了女儿停止跳楼工作的人更适合抚养孩子，这让瓦伦丁喜极而泣。但朱莉并未停止斗争，她申请了亲子鉴定，但鉴定的结果竟是瓦伦丁不是玛吉的亲生父亲。一幕幕的回忆浮现在瓦伦丁的脑海，他不敢相信这个结果，但又不得不接受他。他申请和玛吉最后独处一会儿，支开了朱莉，可朱莉再次上楼却发现他们已经逃出了房间。朱莉找到了导演，逼问瓦伦丁的去处，
甚至不断地讽刺瓦伦蒂的人品，导演忍不住说出了实情。That stupid irresponsible man, as you call him, has woken up every morning for the past 4 years, fearing that that day might be the last day he ever gets to see his daughter. 而在墨西哥的 Marty 被瓦伦丁带着从悬崖上跳入了海中，因为他想让 Marty 更好地面对生活，这是他父亲曾经爱过他的方式。海边、沙滩、足球，可远处却走来了一个身影，那是朱莉。他们愣住了，但瓦伦丁还是示意 Marty 去向了母亲。可这次朱莉不是来带着玛吉的，而是陪同瓦伦丁一起守护孩子的最后一段时光。他们没有告诉孩子实情，每天开心如同一家人玩耍。可时间走得飞快，玛吉还是没有战胜病魔，安详地死在了瓦伦丁的怀里。 Ending， 电影非常妇女党，一开头的我认为是个喜剧，却在得知了瓦伦丁的病情后有些压抑。可最后时刻反转是玛吉的病情，让我彻底的泪奔了。原来自己怕扎针只是哄骗玛吉去医院吃假扮维生素的药的借口，放任孩子逃课只是他隐晦的爱的表达，为了女儿跳下高楼也愿意为她停止从高楼跳下，甚至在庭审隐瞒对自己最大优势的病情事实。虽然没有血缘关系，但爱从来不是靠此来判断。我喜欢这部电影，却不喜欢最后的结局。好了，我是莫言，没听我砍够的话就关注我吧，我们下次见了。